4个为央视点名的禁用药，一口也不要给孩子吃，记得帮家人看完。第一个，强力枇杷露，18岁以下儿童禁用，常用于肺阴亏虚导致的支气管炎咳嗽，但是过量使用可能会影响中枢系统发育。第二个，牛黄解毒片，6岁以下儿童以及怀孕哺乳期的女性禁用，过量使用可能会导致肝肾损伤。第三个，复方甘草片，18岁以下禁用，常用来镇咳祛痰，但是里面的阿片类和鸦片一样，具有成瘾性。很多时候咳嗽痰多、喉咙干痒，如果是阴虚痰热引起的，辨证后可以用一点养阴清热、消肿利咽的小方子代替，比如慢咽柠茶。第4个，左氧氟沙星，18岁以下儿童禁用，过量使用可能会影响骨骼发育，如果需要抗菌，可以用阿奇霉素代替。你都记住了吗？